就是音效的一个部分。哦，所以这一次因为毕竟是旗舰机种，所以我们在音效部分也有做很大的一个琢磨。好，那这一台电视是有帮到我们 Sharp 独家的一个 ARSS 的一个 Plus 的一个系统。好，那另外也支持杜比Atmos 跟Dolby Audio 的一个部分。那我们的喇叭呢，在这整台65寸 TV 里面呢，我们总共有11个我们有安置11个喇叭，那其中包含高中低音，包含重低音，我们都有做琢磨。好，那另外的最大音讯输出呢是85瓦，好，也比业界的同等级的Mini LED 呢是更高规格的